默契默契。看着。换了角色，互换了，现在二十秒够了哈，哦，要不然可以了，真的时间关系可以了，我们。杨幂在娱乐圈中的发展很顺利，自从2011年出演电视剧《宫》之后，杨幂就成为了当红花旦，并且一直红到现在，可以说非常了不起的了。而杨幂之所以能够有现在的人气呢，跟她自己的发展也是脱不了干系的。虽然在事业顶峰期杨幂选择结婚生子，但复出之后没有过多长时间就恢复了自己的人气，并且比之前人气还要高。杨幂如今可以说是当红的一线女明星了。前段时间生日的时候，几乎半个娱乐圈的人来给杨幂送祝福。杨幂走到现在靠的不是背景，虽然刘恺威是个富二代吧，但杨幂从来没有依靠对方的意思。杨幂的事业心很强，结婚生子到后来离婚恢复单身都没有让自己事业受到影响，反而没有婚姻束缚的杨幂职业生涯就像开了挂一般，一直处于巅峰状态。杨幂在未婚前呢，一直被媒体追问感情的事情，她也都是以暗恋谢霆锋作为挡箭牌，完全不顾自己的形象主动告白，足以看出杨幂对于谢霆锋是真爱。如果说用一个明星来形容吧，那是你想交往的一个男朋友，我们只是说形象样子会是谁，古今中外都行。你们知道吗？谢霆锋。说起谢霆锋呢，他可谓是一个全能型的男神人物，不管是唱歌还是拍戏，很是一流啊。而且谢霆锋还很会烹饪哦，厨艺也很不错。谢霆锋自出道以来便不缺粉丝，爆炸的男性荷尔蒙别说是普通大众了，就连明星都抵挡不住他的魅力。他的众多粉丝中呢，就杨幂一个。众所周知，杨幂在娱乐圈的地位是不容小觑的，她被封为带货女王、收视女王，并且雷厉风行，自己开工作室当老板。她真性情，敢爱敢恨，敢说敢做，从来不喜欢恭维别人。然而就是这样的杨幂会在谢霆锋面前娇羞的像个小女孩啊。杨幂出道这么多年，出演许多部电视剧了，其中也不乏有一些感情戏。在剧场演戏与男演员对视的时候呢，杨幂其实还是挺驾轻就熟的，完全能够 hold 得住。但是当这位男演员变成了谢霆锋，哎，杨幂完全撑不住了。当谢霆锋深情款款地看着杨幂的时候，杨幂意料之中的连一秒都没有坚持住，在偶像的深情目光中不由得低头娇羞地笑了。不得不说，能够让杨幂娇羞的偶像也就只有谢霆锋啦。还有一次在某个颁奖典礼上，谢霆锋与杨幂同台，在外人眼里呢，一向爽朗直率的杨幂却有点不知所措，原来见到了偶像才如此的表现。你能不能跟杨幂拥抱一下吧，等了很久了。你看这拥抱有保持多少距离啊，这就对了，这就对了。如果我把脸上的妆卸掉的话，一定所有人都看到我的脸已经红到不行，然后可能耳朵都已经红了的那种。然后我刚才把奖杯给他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整个人都是飘的，然后手在发抖。杨幂还作为嘉宾参与了风味的录制，两个人在录制十二道风味的时候非常幽默，期间杨幂和谢霆锋互动，杨幂呢丝毫不犹豫的一屁股骑到了谢霆锋的脖子上，当时两个人都笑得很开心。杨幂为了能够勾到平衡感，不得已直接是夹住了谢霆锋的头部，而且还害羞的笑了笑。就是在这个时刻呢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啊，谢霆锋的手部位置，这也是充分暴露了他的真实人品。谢霆锋怕杨幂掉下来，用双手压住他的膝盖部位，谢霆锋下意识的举动非常贴心，让人感觉他就像一个温暖的大哥哥。果然不愧是男神呐，杨幂的偶像一直都是谢霆锋，从来都没有变过，合作这么多次，再见到谢霆锋的杨幂还是一份少女的姿态，可见谢霆锋的魅力有多大啦。所以说杨幂真的可以说是一个真正的追星赢家，追星追到自己和偶像传出绯闻，要是小编的话做梦也能笑醒啦。